在这样一个看脸的时代，同时代的乒乓冠军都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线，但王励勤还在。娱乐加体育能延长运动员的职业生命，即便不打乒乓了，王励勤依然还在。不仅在，人们还在关心赵薇之后刘晏池接班，刘晏池之后谁接班呢？可惜距离这个谜底的揭晓就差了一张玻璃贴膜。日前，赵薇前男友、刘晏池前男友、乒乓球前国手帅哥王励勤在结束了外地活动后返回了上海的家。王励勤的助理推着行李车，而身边的这位奥运冠军还依然很精瘦、敏捷、干净、帅气，一路掏出手机联络着接机人。然而，一台金色的保时捷跑车开了上来，驾车的是一位灵巧的女子。然后，王励勤熟悉地将行李放到了后备箱，并愉快地和助理道别。再然后，那位驾车的女子就走下了，不，就竟然在记者的眼皮子底下，从驾驶位爬到了副驾驶位。大家可以脑补一下保时捷的空间，这个真没钱试过。然后王励勤绅士地坐上了驾驶位，飞车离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只想问，这玻璃贴膜哪儿做的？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在这样一个看脸的时代，同时代的乒乓冠军都渐渐淡出了人们的视线，但王励勤还在。娱乐加体育能延长运动员的职业生命，即便不打乒乓了，王励勤依然还在。不仅在，人们还在关心赵薇之后刘晏池接班，刘晏池之后谁接班呢？可惜距离这个谜底的揭晓就差了一张玻璃贴膜。日前，赵薇前男友、刘晏池前男友、乒乓球前国手帅哥王励勤在结束了外地活动后返回了上海的家。王励勤的助理推着行李车，而身边的这位奥运冠军还依然很精瘦、敏捷、干净、帅气，一路掏出手机联络着接机人。然而，一台金色的保时捷跑车开了上来，驾车的是一位灵巧的女子。然后，王励勤熟悉地将行李放到了后备箱，并愉快地和助理道别。再然后，那位驾车的女子就走下了，不，就竟然在记者的眼皮子底下，从驾驶位爬到了副驾驶位。大家可以脑补一下保时捷的空间，这个真没钱试过。然后王励勤绅士地坐上了驾驶位，飞车离去。这个时候我们只想问，这玻璃贴膜哪儿做的？搜狐视频娱乐播报独家报道。